又买了个冰箱，是不是还得再换个房子啊？多了个冰箱都不知道怎么放好，好像空间不太够啊。一进门就看到这冰箱放在这中间，感觉很不好看啊，又占地方，就想着说挪一下放在这边，看能不能放下去。超完美的，跟量身定做的一样，刚刚好放下去，多一点不多，少一点不少了。怎么样？这样子看着是不是好很多了？比放在中间好很多。这是从外面走进来看进来的效果，我挺满意的。都说好事里会伴着一件坏事，你看我这切到的指甲还没好呢，又切到了一块肉。哎呀，最近几天是广东特别冷的几天，我没有做特别多，所以卖得特别快。看这寿司是不是超有食欲的？来一份。满满的一箱预订单装好了，最后一份爆浆芝士被预定了，没有了。4点51分收汤啦！最晚出汤的是我，最早收汤的也是我。要是每天都能这样，我就笑掉大牙了。